个男人堪称史上最会撩的男人，他身段好，眼睛像星星一样闪着光，一举一动一颦一笑都在勾着女人。见过他的女人无一不满心欢喜，心甘情愿，俯首称臣。这正是他的职业，拆白党。所谓拆白党，就是专门吸引贵妇骗取钱财的人。许多富太太被骗了，还眼泪巴巴地记挂着他。他也不止一次被问过你爱我吗？面对这个问题，他总是冷酷绝情的沉默离开，不让骗花沾己身。男人名叫于忠良，他之所以成为风月场上的浪荡公子，完全是因为他的童年经历造成的。他所有的梦魇都源于一个江南的小镇。故事从10年前说起，清末民初时期，一个女孩流下了一滴绝望的泪水，外人都说她是个毒人。所谓毒人，就是吸大烟的人。在那个年代，吸大烟几乎就是家常便饭，女孩的家里人没有人不吸大烟的。耳濡目染之下，女孩也染上了大烟。到了该出嫁的年纪，女孩却没人上门提亲，她已经被这个世界抛弃了。女孩名叫如意，她是庞家的大小姐。近来庞家大少爷新娶了一个漂亮媳妇秀姨。秀姨刚嫁过来不久，便将年少的弟弟于忠良给叫进了庞家。穿过两边的荷叶，忠良看到了庞家的大门，殊不知光鲜亮丽的大门后面藏着污浊不堪的一家。外人都知道庞家上上下下都是吸食鸦片的，大小姐如意是个毒人。对于周围的一切，她没法抗争，只能通过捣乱的方式来发泄内心的不满。姐夫是个瘾君子，平日里姐姐也不让忠良读书，他总让忠良帮姐夫多烧点大烟。在姐夫的熏染下，姐姐也学会了享受。夫妻俩在鸦片的刺激下醉生梦死，姐夫也因此失去了生理能力。姐姐的私生活更是寂寞难耐。更变态的是，姐夫一言不合就让小忠良和姐姐玩亲亲。忠良，去亲你姐姐一口。忠良愣在原地，满头冷汗。姐姐坐在帷幔之中，就像在虚幻的梦境里，说道：来亲姐姐一口，来呀。姐姐走上前，在忠良的脸颊上亲了一口。忠良看见了她挂着精美耳坠的耳朵。这还没完，姐夫甚至亲自教导忠良成为真正的男人。忠良身不由己，被迫和姐姐形成了那样的关系。这件事成了忠良挥之不去的梦魇，而这句来亲姐姐一口成为了忠良的启蒙。他在姐姐身上学会了如何撩拨女人，如何和女人打交道，如何取悦女人。在随后的日子里，他遇到每个女子，第一句话必是让我来亲一下你吧。与其说这是一种戏谑，更像是一种心理疾病。久而久之，忠良产生了报复心理。某次在给姐夫送大烟的路上，忠良往里面放了些砒霜，姐夫被毒倒了，他成了个植物人。也许是出于恐惧，忠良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庞家。他在拆白党的接应下，踏上了去上海的列车。一晃眼10年过去了，忠良不仅长成了风流倜傥的翩翩公子，还投靠了上海最大的帮会，成了专骗女人钱财的拆白党。他眼神轻佻，带着戏谑，带着无畏，勾人心魂。靠着这张脸，他在上海混得风生水起。他的目标自然是那些有钱富贵太太。他的招数很简单，就是先引诱富太太，在和富太太渐入佳境的时候，假装被识破。老大的手下突然冲出，将两人绑住并勒索钱财。太太们不想张扬，唯有交钱了事。一场又一场的约会，忠良已经麻木。每次狩猎完成后，忠良都会将女人的耳环摘下，这是他那不堪的回忆。这些年来，忠良非但没能忘记那些和姐姐的阴影，反而越陷越深。每次睡觉时，他都会魂归庞府，再次重现那不堪的记忆。不管过了多少年，他仍是那个感到恐慌和羞耻的少年。只有在梦境里，他才是诚实的，才是那个自己都不敢面对的自己。忠良又来到了寻欢作乐的风月场，白衣胜雪，风流不羁。他对这肮脏的物欲横流的一切早已习以为常，并且融入其中。突然，他的目光被什么吸引住了？那是一个特别的女孩子。他坐下，递出玫瑰，就像曾经千百次做的那样，屡试不爽。于是他露出了轻佻挑逗的暧昧笑容。看他接过，忠良明白已经成功了一半。于是他露出了轻佻挑逗的暧昧笑容。女孩嗅着玫瑰，突然流出了泪水。忠良一阵错愕，眉宇间的轻佻不在，眼神慌乱闪躲，低头猛吸烟。也许这个气质干净的姑娘触动到了他心里还没有泯灭的那点东西。这天，老大将忠良叫到身边，现在有个任务要交给他。老大让忠良去勾引庞家的小姐如意，继而把她拐到上海来绑架她。听到庞家2个字，忠良很抵触，可老大对自己恩重如山，自己不去也不行。终于，忠良还是决定去了。临行前，他去了一趟天香里，那里有个妇女，也是他的祸害对象。不知道为什么，他迟迟不下手，拉上窗帘。哥哥又一次为了艺术献身。约议过后，女人问他：你爱我吗？忠良沉默，爱吗？还是不爱？忠良对他的情绝不是假的，可是我爱你又怎么说得出口呢？他所做的事这么下作不堪，怎配说爱字呢？既然注定会伤害他，不如让他少用些情，以后的痛苦也会少一些吧。
女人得到了意料之中的答案，却还是感到失落。老大劝他动手，忠良随便用了个理由给搪塞了过去。话分两头，自从姐夫被忠良毒倒后，便瘫痪在床，脸色惨白，口不能言。江南庞家的老爷最近也嗝屁了，偌大的庞家没人当家，乱成一团。于是长辈们便推举如意做了新任的庞家之主。如意后面还有一个小跟班端午，因为庞家大少爷被毒成活死人，庞家后继无人，所以长辈们选了五福之外原本是下人的端午过继过来，成为如意的弟弟。身后忠良姐姐留下一行清泪。忠良姐姐守着个半死不活的相公，本来是长媳，如今却让如意当家主事。忠良姐姐恨意爆表。皎洁的月光下，水一滴一滴落在池里的声音空旷而神秘。朦朦胧胧中，一个身影出现，一只修长干净的手缓缓搭在锈迹斑斑的大锁上。是的，忠良来了，准确点说是忠良回来了。带着复杂的心情，忠良再度迈入庞家的大门。他第一时间就去看了姐姐秀姨。姐夫瘫痪后，姐姐就失势了，弟弟的再度回归无疑是给他增添了几分希望。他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响叮当，爱已成往事之事，关上了门，以一种最卑微的姿势，像是小孩子失而复得最珍贵的宝贝，又像是溺水者抓到了救命的浮木那般，紧紧地抱住他的腿。接着他失去了理智，急切地在忠良的脸上留下一个唇印，试图用肢体语言告诉他的思念有多么的深。但那阵疾风般的渴切过了之后，是无边的委屈和愤怒。就这样，忠良住下了。重回故里的他没有忘记自己的目标，这次是奉老大的命令，带如意去上海。忠良常年游戏于花丛中，对于这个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大小姐，他还是很有把握的。忠良假装对如意问路，像是青涩的少年，用蹩脚的伎俩引起心仪女孩的注意。得到答复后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长居深闺的如意根本没有见过像忠良这样的男人，她的心一下子就沦陷了。她困在宅子里太久了，寂寞的心躁动太久了，她迫切地需要外面世界的气息，需要男人的力量。这个男人风流倜傥，一表人才，见多识广的他和如意见面数次后，就俘获了如意的芳心。两人的感情在一次次的相处中逐渐升温。在堆满灯笼的房间里，忠良亲了如意一口，还顺手取下了如意的耳环。忠良突如其来的一吻让如意方寸大乱，他转头又将另一枚耳环转送给了忠良。望着离去的少女，忠良心中某根弦被触动了。而忠良的出现，对于如意这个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女子来说，犹如春风拂面。当她对外面的世界侃侃而谈时，如意听得着迷了。如意被忠良深深地吸引住，第一次为了他魂不守舍。两人的接触越来越多，忠良教如意骑自行车，如意开心的像个小孩。忠良提出要亲一亲如意，如意心如鹿撞，羞涩地跑开了。如意已经深深地爱上了这个浪子，她迫不及待地想要更了解他。在未经允许的情况下，如意走进了忠良的房间，在忠良的随身行李中发现了天香女子的照片，照片熄灭了如意的热情。她误以为忠良喜欢的是那种风姿绰约的女人，自己太纯洁了，入不了忠良的法眼。难怪家里的男人都说女人要比姑娘好看。进屋后的忠良对着如意大发脾气，他将衣服搅得一团乱。如意的擅自闯入勾动了忠良的火气，忠良的态度让如意很伤心。如意的仆人向忠良解释道：小姐喜欢你才来翻你的行李，看看这样的爱是不是很病态？难道说喜欢一个人不是用言语或肢体来表达，而是用翻看别人的隐私来表达吗？但这同时也证明庞府所有的女人都过得太憋屈了，接触不到外面的新鲜空气，只能依靠外来的男人。忠良的姐姐是这样，如意也是这样，但其实所有的一切都在忠良的计算当中。他算准了如意的心思，把她拿捏得死死的。为了让忠良接受自己，如意决定不做姑娘了，她要做女人。当天晚上，她手提灯笼，白袍飘飘，无法披肩地来到端午的房间，两人完成了生命的大和谐。如意小姐得偿所愿，完成了从姑娘到女人的蜕变，整个人的气质分分钟就变了。她所做的一切全都是因为忠良喜欢如意的这份爱，几乎是病态的。第二天，如意就去找忠良表白。昨天是我错了，你不要生我的气。你就是生我的气了，我也是喜欢你的。这一幕正好被门外的端午听到，端午的心碎成了渣渣。忠良被表白，实则不动神色，暗里喜不自禁。他回头却看到了端午，如意冷冷地开口了：端午，给老娘出去！端午哀莫大于心死，昨晚上还穿着睡衣跑来找他，今天就把他嫌弃得跟狗屎一样。果然一旦成了女人就变了。端午如受重创，泫然欲泣，他默默走了。这天忠良收到如意的字条一张，内容：今夜子时大明湖畔不见不散。忠良站在镜子前，刮胡须，梳理头发，摆出一个诱人的请君入怀的姿势，准备赴约。
夜色朦胧，钟良赴约，如意早就在画房等他。这里是昔日老爷少爷和妻妾们寻欢作乐的地方，散发着颓废而绮丽的美感。如意看见他，可望而羞涩。钟良看出他的心思，扑了上去。孤男寡女，男人欲火。他迫不及待地告诉钟良，为了你，我已经是个女人了。钟良这个风月场的老手，习惯了用不同的面具在各式女子之间游移的偷心人，也被震惊了。关键时刻，钟良清醒了过来，他没有忘记老大交代的任务和准则，不要对女人产生感情。钟良本打算离开，可他挨不住如意的死缠烂打，最终他还是和如意度过了一晚。此时画舫对面站着来寻找如意的端午。端午看着这一切，他没得选择，只能离开。在这一场感情里，端午始终是多余的。他进屋，灯笼照亮了脸庞，眼睛似有泪花闪动，委屈又凄惶。第二天，老大派手下提醒钟良不要忘记自己的任务，3日之内忍到上海。钟良决定明天一早就带如意回上海。知晓钟良要离开，姐姐秀姨请求钟良带自己一起走。她已经守了10年的活寡，她再也受不了了。但钟良不愿意，因为他每次看到姐姐的脸，都会联想到那痛苦的回忆。只要他活在这世上一天，他就忘不了那件事。姐姐开始大倒苦水，那一日你给你姐夫下毒，是姐姐我悄悄送你走，才帮你周全的。你一走就是10年，杳无音讯，连封信都没有。姐姐急得要疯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日日苦挨，好不容易姐姐终于把你盼回来了。可是你呢？你爱上了那个毒人钟良，你毁了我一辈子，你知道吗？见钟良无动于衷，姐姐不惜扔掉了那陪伴自己10年的金鱼，像是想摆脱这10年的寂寞与煎熬。离水的鱼在地上徒劳的挣扎，她绝望地看着，觉得自己也像这濒死的鱼一样无法呼吸。接着她走到床前坐下，悠悠地开口了：弟弟，过来亲姐姐一下。他像小时候那样对着钟良伸出双臂，仿佛是回到了年少时的场景。钟良觉得一阵冰冷的讽刺，转身走了。姐姐久久地伸出双臂，惨白一片。清早天妈妈亮，钟良带着如意走了，可半路上他却扔下了如意，独自上船回了上海。得知钟良走了，家里的姐姐就跟疯了似的，她满屋子寻找着管家，试图跟管家举报如意逃跑的事情。如意转了一圈，还是回到了庞家。伺候如意的端午，自然而然地成为了长辈们的发泄目标，任由长辈们打骂，却一声不吭。这时的端午已经开始逐渐改变。钟良回到上海后，整天郁郁寡欢。在舞厅里，他再次见到了之前送花的舞女。舞女看见钟良，眼睛都直了。她朝钟良走过来，收起轻佻妩媚的笑，做羞涩娇羞状，然后递出玫瑰，正如初见那天她做的那样。钟良拉着舞女在舞池里扭动，他心中的焦躁已经写在了脸上，试图从拥抱和狂乱的舞步里寻找一丝丝温暖和慰藉。舞女则一脸痴迷。随后钟良被老大叫走，老大摆下宴席邀请钟良，他没有怪罪钟良的失礼，这让钟良非常的感动。饭桌上的钟良对自己欺骗老大的事情供认不讳，他承认自己对天香里的那个女人有余情。钟良十分懊悔，他哭着跟老大保证自己明天就去把那个女人给做掉，但他下得去手吗？钟良从苏州回来后，老大就很清楚，钟良这个男人已经动了真感情，他不再是以前那个冷漠无情的钟良了。于是这只老狐狸出阴招损招，他打算把如意搞来上海，让他亲眼见见钟良的真面目，这样也好让钟良死心。老狐狸真是好手段，他吩咐手下假扮成钟良的同学，去把如意骗来上海。如意涉世未深，他很容易就相信了手下的话，领着端午来到了上海。两人沉醉在魔都的车水马龙中，花花绿绿的世界是他们从来都没有见过的光景。与此同时，油画般美丽的钟良正百无聊赖地望着窗外，他还不知道明天将发生可怕的事情。第二天是钟良约定要做掉天香女人的日子。钟良去了天香里，手下也把如意带到天香里的对面楼。打开门后，钟良看到了手捧鲜花的女人，女人也终于见到了这个心心念念的男人，两人抱在一起。钟良怎么也想不到，如意会在对面看着他和另一个女人亲成一团。还有比这更悲伤的事情吗？当然有，更悲伤的事情还在后面。不一会儿，手下冲进房间，按照以往的套路控制住了女人。女人也在同一时刻知道了事情的真相。她真心询问钟良：“你有没有爱过我？”钟良一言不发，甚至都不敢看女人。他对女人充满了愧疚。女人明白了，也绝望了。原来一切都只是骗局，那些玫瑰，那些让人悸动的眼神，那些火热的吻，一切都是骗人的。他觉得生无可恋，逃出房间后，从楼上一跃而下。钟良失控地嘶吼着，咆哮着，两个手下强行带走了他。对面的如意目睹了全程。房间里现在已经空无一人，只有玫瑰还在自顾自地绽放着，只有那照片还定格着女人年轻的笑容。如意默默地替女人盖上面容，随后离开天香里。如意漫无目的地走在大街上，她只想要一个答案：
如意带着一身伤痕累累回去了。路过红灯区，拉皮条的大婶表示要给她介绍生意。如意充耳不闻，身游物外。她看了看这些在小巷子里等生意的女人，凄凉地笑了。这些女人就像是隐藏在城市霓虹灯照不到的下水道里的老鼠，苟且地活着，真可悲。可哪个女人不可悲呢？她如意不也是可悲可笑吗？如意回来，坐在窗前，耳畔是轰隆的雷声，外面正下着滂沱的大雨。她真希望大雨能把这罪恶的一切都冲刷干净。端午不知过了多久才回来，已经被雨水搅得湿透。他迷路了，巷子里的女人们追赶他，使他慌不择路，险些回不来。端午今天目睹了一场死亡，感触良多。天江里那个女人敢为了男人去死，可惜她输了。可是我不想输，我想赢。可如意并不理会他。端午的目光癫狂，继续说道：在你眼里，我只是个玩偶、下人，没有感情，没有爱憎的吗？如意却说：明天我要去找忠良。又是这个忠良，恨意像野草在端午的心里疯狂地滋长。第二天，如意换上一身洋装，找到了忠良。在见到忠良后，却只有一句话：你爱过他吗？忠良无法面对如意的问题，他也无法面对庞家那不堪的回忆，他没能给如意一个答案。然而他的话语却锋利如刀，似要剜心。知道我有过多少女人，我骗他们，耍弄他们，害他们，把他们踩在脚底下。可他们呢？他们还是要我跪在我面前，为我哭，为我笑。如意失望透顶，回到住处的他遭到了端午的强暴。原来端午也知道了忠良是个骗子，但他最气的还是如意。如意在明知道忠良是骗子的情况下还去找他，这刺痛了端午的内心。没过多久，如意回到了庞家，恰好此时之前退婚的景家又来提亲了。这次是景家的大少爷自己做主要娶如意。留洋归来的他并不介意如意的独人身份，如意决定嫁给景大少。很快，如意要出嫁的消息传到了忠良的耳朵里。忠良妒火中烧，连夜回到了庞家。其实他心里是爱着如意的，只是他无法面对自己的过去。两人再次在灯笼房里见面，只不过这次他俩的身份完全的调转，忠良成了苦求的那个人。他说：如意，这不是真的，你爱的是我，对不对？你不要嫁给他，你跟我走吧，我们一起去北京，去看看紫禁城金色的角楼，去看又高又蓝的天，去放风筝。如意走过来，抚了抚他憔悴的脸，淡淡的说道：我不再爱你了。忠良质问他：那你为什么去找我？你为什么来找我说你爱我？如意说：我只是来问你问题。天香里女人问的时候你不答，我问你也不答，你的心已经废了。忠良在他身后声嘶力竭地喊：我爱你，好爱好爱你。可是忠良，太迟了，我马上就要做新娘了，我的衣裳做好了，新郎也选好了。忠良不能接受这样的事实，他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他回到了那间库房，拿出了当年的那瓶砒霜。随后忠良带着大烟找到如意，假装自己已经看开。如意毫无防备，他抽下那袋大烟，不出意外，如意就被毒倒了。如意像他哥哥那样瘫坐在椅子上，面色苍白，口不能言。端午则顺利成为了庞家的继承人。忠良已在门框痛哭失声，他决定离开这个伤心的地方。清晨朝阳升起，芦苇荡里有微风徐徐吹来。忠良要走了，忽然背后有人叫他，他回身，杂乱的枪响一片。忠良死在了老大的枪口下。是的，忠良死了，这是他在回到庞府就注定了的结局。他不识情，不懂爱，靠心中的恨意和屈辱才支撑了体面的生活。一旦他明白了什么事情，动了真心，他所赖以为生的支柱就崩塌了，整个人变得支离破碎，最终走向穷途末路。影片《风月》于1996年上映，是陈凯歌早期的作品，演员阵容可谓无敌，张国荣、巩俐、何赛飞、周迅。这部电影有着那个年代的特殊烙印，算是一部比较早的女权主义电影，也是一个女人敢向男权说不的电影。片中的忠良以为外逃是一种解脱，但其实内心早已经陷入了那段阴霾当中。如意希望等来一个太阳来拯救自己，结果等来的却是一朵有毒的罂粟。风月之事为人之常情，每个人的爱情也同样应该珍惜。如意虽然有着背离传统的奇葩观念，但她是勇敢的，她的一生正是女性奋斗的一生。只不过时代环境造成的悲剧，谁也无法避免。风月无情，人安欢，旧犹如梦，空长断，说的就是这个道理。关注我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